各位兄弟，大家平安。咱大家备办心，三甲来敬拜上帝，请奏乐。上帝是光，伫伊完全无黑暗。毋过，上帝伫光明中，咱若照安尼行，伫光明中生活，咱就互相有团契。伊的囝耶稣的血会继续洗清咱拢总的罪。请大家三甲来吟圣诗第136首。耶稣做咱牧者，耶稣做咱牧者，顾咱拢无害。抱伫伊的行前，真安稳自在。咱应该着对伊倚靠伊带路，无论经过旷野，也是踮草坡。圣诗第136首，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我
咱大家三甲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使徒圣经伫圣诗头前的13页，咱做伙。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母玛利亚出世，伫本丢彼拉多任内受苦，定十字架死埋葬落阴府，第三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搭坐伫全能的爸上帝的大边，伊要对遐搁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共同的教会，圣道的相通，做赦免肉体的我，永远的活命。阿门。请坐。请大家掀开启应文第18篇。启应文第18篇伫圣诗后面的1031页，1031页。咱大家来交托上帝的话。愿上帝怜悯阮，赐福予阮，通互全世界知你的旨意。上帝啊，愿世间人拢称赞你，愿万国快乐，唱歌欢喜，因为你照公义审判万民。上帝啊，愿世间人拢称赞你。土地有生产五谷，愿上帝赐福予阮。咱大家三甲额头来祈祷，充满公义甲无限疼痛的上帝，感谢你伫地是空空混沌、深渊的面上黑暗。你讲着光就光，你也将光甲暗分开。你伫阮陷落伫罪中的当中，你差派你的圣子耶稣，这真的光来入世间，照亮阮，互阮照着相信耶稣基督伫伊的内面，甲你三结连，成做你的儿女。总是阮虽然已经成做你的儿女，阮有时无法度确信，你已经接纳遮尔无完全的阮，有时看阮家己比别人较牛，阮的心时常偏离着你。总是你就亲像耶稣所讲的老爸，伫阮离开你时，你犹原每日等待；伫阮毋敢认你的时，你就早就走过来将阮揽调调。当阮家己自顾自义的时，你毋是用严严的责备来管教阮，反倒放下一切来苛刻阮。你讲，囝啊，你常常甲我伫地，凡我所有的拢是你的。你对阮的疼，真正是无法度测度的关心。阮除了感谢，只有感谢。主啊，阮知，阮虽然真做你的儿女，应该换出你的款式，就是疼人。只是阮要常常要倚靠阮家己的气力，却是毋是来倚靠你。求你用圣神来更新阮，互阮活转来你的内面，用你对阮的疼去疼人，亲像家己。求你帮助阮灵命更新，结出圣神的轨迹，互人看到阮就知阮是你的儿女。主啊，现在阮西湖教会需要新的牧者来引带。当你呼召牧者的时，求你用你的圣神感动阮，会当明白你的心意。也求你的圣神，甲今仔日无法度来到会中，甲阮同齐敬拜兄弟同在。无论因是工作颠簸、身体欠安，或是心灵艰苦，还是面临困境，你的腿、你的拐，的确要扶持因。愿将阮有声无声的恳求，拢摆咧伫你的面前，求你照你的旨意应允。愿咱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下面咱请圣歌队来献诗。
咱下面来讲述上帝的话。今日的圣经记载伫新约以弗所书第5章第60到14节，和合本伫新约的第273页，大意汉语本伫新约的第222页，现代中文译本伫新约的第300页。若显着，我来读。恁目的互人用无影话所欺骗，因为上帝的受气为着这个事教治悖逆的人。所以恁目的甲因有分，因为恁前是暗，若是打点伫主是光，就照光明的人来行。因为光的结子在伫一切好甲义甲真，验明什么是主所欢喜的，目的参差伫黑暗无效果的行做，较好着责备因，因为因伫暗中所行的，连讲得见效。独独凡事受责备的，就是互光所显明。因为见若受显明的，拢是光，所以讲，困的人着醒，对死人中起来，就基督的光要照你。咱今日邀请张牧师来到咱的会中，伊要讲道的题目是“你我是光明的儿女”。咱将以下时间交互张牧师。请咱同心来祈祷。主的上帝，我搁一遍伫你面前献上阮的感谢，因为你是至高的上帝，你正做世间宇宙万物一切主宰。阮的惊打，阮的一切，伫你恩典中，伫你的疼惜内底，去领受你所享受的喜乐平安。感谢上帝，伫一礼拜头一日。而且是早起的时阵，阮欢喜分别做圣。伫你为阮备办的殿院，阮来敬拜，要来甲你结连，是要搁一遍表明阮的信仰，是要搁一遍要照着阮的主旨，上帝献上的感谢，是要照着阮的结连，搁一遍伫上帝面前领受上帝祝福。祝阮深知。你所享受好的福气，一个真要紧的根基，就是你的话语。伫你的话语中，阮来阐述阮的生命；伫你的话语中，阮听到你的吩咐；伫你的话语中，阮感受上帝教导，得到上帝安慰。这是生命中极大的福分。谢上帝愿意这个时，搁一遍帮助阮，伫你的殿院中，伫你的话语中，真正听见你的教示。愿圣神搁一遍拼空阮的心，互阮专心专注伫上帝话语中，甲上帝相拄，领受上帝祝福。祈祷靠耶稣的名求，阿门。咱今日所看这段经文，我相信咱一个兄弟拢清楚明白，这是使徒保罗所写，互以弗所教会批信。使徒保罗所生活的时代，伫罗马帝国时期，是一个受到希腊思想影响真大的时代。伫希腊思想内底有一个真要紧的概念，叫做二元论。所谓二元论，意思是讲世界的组成，世界组成有真侪的要素。这要素拢是所谓的两个一对，这两个一对是互相对立的。可能有时安尼讲起来，咱三无长因为咱毋是希腊时代的人。但是伫今经文，咱其实都会当看到非常明显所谓二元论的概念。但是讲这个世界如果有光明对立，就是黑暗，安尼成做一组。这个世界如果有肉体，就有灵魂，这嘛成做一组。这个世界如果有生命，就人，这成做一组。世界有真侪种两个一组的，咱讲要素来组成规个世界，这叫做二元论。所以其实伫今经文内底，咱看到保罗用真明显，还是讲真明确二元论光明黑暗这要素来帮助有所教的兄弟明白信仰的道理。其实某一个程度，咱会当安尼来理解，保罗为什么要用这种方式？保罗为什么要用这种方式
来去传达上帝信息。真简单，因为幼所教会兄弟真侪人拢受到希腊思想的影响，所以保罗为着要帮助因，更较明白上帝的心意。保罗当然要用因听有，保罗当然要用因话当理解的方式来去说明，来去介绍。所以伫今经文咱看到真明确，人讲二元论的概念，伫幼所书内底咱看见。其实毋若是安尼，伫新约真侪批信内底，有关有真侪咱讲二元论的概念，伫这批信内底，甚至伫福音书，同明显的就是约翰福音。约翰福音搁较清楚，互咱看到光明黑暗这个概念，伫约翰福音内底拢互咱去看到。原因是甚物？原因是因为因拢生活伫差不多的处境、差不多的时代，人的思想、人的认知，拢是伫种的概念内底时。当然用这要素、用这概念帮助迄个时阵的兄弟来去明白信仰。伫迄个时代，伫保罗所生活的时代，希腊思想影响的时代，光明所代表的是水、好、完美。完全清气，因为这个水好、完全完美清气，嘛带出什么？嘛带出咱讲生命。当带出生命的是生命伫光明的影响之下，所显明的有关是水好，所显个后壁个带出什么？就是有规矩、有次序。所以伫光明中，一切是水好、有规矩、有次序。继续显明世界的完美。安尼讲起来，咱改成有一寡咱讲淡薄的图像。其实，就亲像咱拄啊书会当讲伫带咱祈祷的时，咱就会当去体会。为什么咱感觉讲那个概念、那个图像，改成咱真清楚？为什么？因为咱的创世纪。创世纪第一章的描写，就是有这种概念，敢毋是？创世纪第一章伫描写的是世界原本是黑暗的、混乱的，却是有光了后，世界就无共款。有光了后，世界开始有生命；有光了后，世界开始丰富、美好。有光了后，咱看创世纪所记载的安怎？有暗暝，有日时，这是第一天；有暗暝，有日时，这是第二天。所显明是什么？规矩、次序。所以换一个角度讲，这个概念其实早就已经存在伫咱咧讲犹太思想内底、基督教会兄弟思想内底。伫保罗迄个时代，拄好产生这种二元论光的概念的时，教会就将这个概念来去帮助其他毋捌基督教信仰兄弟讲伫咱的思想内底所讲光的概念就是什么？就是基督教信仰所讲的上帝。照着光的概念，互迄个时代伫希腊思想影响的人去明白了解。原来咱的思想内底对光的真侪认知认捌，就是这群基督徒所相信的上帝。有这位上帝影响，有这位上帝带领，有这个上帝帮助，有这个上帝引带。生命是有规矩的，生命是有次序的，生命是丰富的，生命是美好的。生命是圆满的，所以咱看保罗都是用这种方式来帮助迄个时阵的兄弟明白。如果是安尼时，咱要继续进一步问：安尼伫迄个时代，咱讲二元论有光明就有黑暗。如果上帝是光明的时，安尼黑暗伊的对立面是什么？黑暗是什么？这有关是迄个时代的人真毋茫想要明白了解。伫咱的信仰，还是讲伫迄个时代，
你讲黑暗的对立，光的对立面就是黑暗。那你黑暗所代表的，伫教会、伫基督教信仰内底讲，黑暗所显明的是甚物？我相信，咱如果用拄仔迄个概念，都真清楚来去明白。嘛，同款伫创世纪，咱永远会当看到黑暗所带出来是甚物？混乱。黑暗所带出来是甚物？无处事、无规矩、对立、败坏。伫保罗迄个时代，伫迄个处境内底，黑暗所显明迄种混乱、对立、败坏，一个真明确伫迄个时代人的生活内底所表明的是甚物？就是肉体欲望。肉体欲望、欲望来去得到满足的时，真侪方式，真侪。如果咱用今日角度看，咱感觉讲太有可能的代志，伫咧时代正常地发生。用一个，咱其实如果看伫哥林多前书，咱就会当看到，迄是迄个时代真普遍的状况，就是婚姻的关系。伫婚姻关系内底。迄个时代人为着要满足家己肉体欲望，为着要满足家己肉体需要，伫婚姻的关系，咱即马来看是感觉讲，这太有可能。歹势，伫迄个时代真普遍。譬如讲什么？譬如讲兄弟是咧兄妹之间来结婚，还是姐姐甲小弟来结婚，安尼就准煞。阁有什么？佮有后生甲爸爸的细姨来结婚，爸爸的细姨佮甲其他姨姐结婚了后的后生来继续结婚。如果你有趣味，你看希腊罗马一寡历史的时，咱如果有趣味，你看咱讲埃及艳后，这相关历史资料的时，你就看到，咱即马看讲，这婚姻关系哪会遐混乱啊？伫迄个时代，伫因的生活内底。迄是真普通的，为着要满足肉体欲望，我期待，我需要，我想要得到，这些事拢会当发生啊！咱看到混乱、败坏、对立、黑暗，规个概念拢是安尼。所以伫迄个时阵的教会，伫迄个时阵。保罗要帮助迄个时代人去认捌上帝，这个光明的时，当然会将迄个对立、黑暗、混乱的状况来提出。就亲像同款，咱你讲创世纪内底，这种黑暗的状况是因为什么？因为罪，因为罪的缘故，地到混乱。因为罪的缘故，地到败坏；因为罪的缘故，地到人对立；因为罪的缘故，地到人想要满足家己的时，什么事、什么代志拢做会出来。创世纪第3章，人的对立败坏就真明显。人为着要满足家己的时咧，将家己的某陷害嘛无要紧。将责任拢撒甲因太太，拢无要紧；将责任拢撒互上帝，嘛拢无要紧。为着喏，为着要互我来真正来得到安全。毋那是安尼，咱继续看落时，因为做真混乱、对立、败坏是甚物？连兄弟之间拢相杀嘛无要紧，相杀了咧。嘛会当红声讲，迄教我有啥物地带？所以真清楚，保罗就伫咱的信仰内底所讲这概念，去互迄个时阵，真济对基督教信仰想要认识了解人，互去明白，原来黑暗所带出来就是对立、败坏、黑暗。所以，咱看保罗用这个概念，用教会咱真熟悉的概念
去用迄个时代人对二元论即种的知识背景来去理解方式，保罗来甲因来去说明，来去交代，检采一寡信主加入有所教的兄弟，因有关一寡思想背景是用早前的方式的时，保罗用即种方式帮助因更清楚明白。原来基督教信仰所讲的是安尼，原来基督教信仰所要表明的信仰的概念是安尼。毋若是安尼，伫今经文内底，咱如果继续看落，保罗毋若是将光明、黑暗规个概念表明出来了后，保罗继续用咱的生活，迄个时阵甲今仔拢共款，真有法度去体会、理解方式，进一步来说明、来解说。咱的台语圣经翻做人，光明的人。但是如果你看你的中文圣经翻译做囝儿，如果咱用囝儿这个概念来看的时，会当更较感受保罗要讲的是什么？对咱来讲，其实这个概念，咱其实会当真容易来理解。我毋知咱伫生活内底，有人安尼甲你讲过无？你就像恁爸呢？啊，是有人讲啊，你就像恁老母呢？啊，是有人讲恁查某囝就像你呢？我则时常拢互人讲你就像恁爸呢。第一个是啥物？汗臭。你甲恁爸共款。但是我毋知咱去想看卖，如果有人伫你的生活时，甲你讲你就像恁爸爸，你就像恁妈妈的时，伊要讲的有可能是体格，有可能是讲你的外形，但是有时要讲的是啥物？有时讲是一寡的态度，有时要讲处理代志的方式，有时要讲啥物？对一寡事，你的判断、你的眼光、你的思考。所以有时讲你就像恁爸爸，你就像恁妈妈，除了讲迄个看会到形体以外，真侪时阵嘛是讲看袂到，可是互人感受出来恁这类似的人内在真侪的物件。所以伫经文内底，咱看到保罗用这个到现今，咱有缘有法度真清楚明白的概念，这个儿女囝儿这个方式来去帮助迄个时阵兄弟更较明白。如果有一个人是黑暗的儿女、黑暗的囝儿，所代表的是什么？所代表伊的思想。代表伊行动，代表伊一切作为，拢受到黑暗的影响，所以伊行做讲的一切，拢受到罪的控制，所表明一切拢是黑暗要带出来，混乱、败坏、对了。相对咧，如果有一个人是光明的囝儿，光明的儿女，所带出来是什么？所带出来同款，伊的思想、伊的作为、伊的一切受到光明的影响，互光明来带领，互光明一切来指示伊的时，伊的生命所显露出来的是水、好、完全、完美。所以保罗搁一遍用咱搁看真清楚二元论的方式，帮助兄弟安尼来去明白规个信仰的部分，规个基督徒生命样相的部分。保罗为什么要用这种方式来描写？除了是迄个时代人的思想概念是安尼的事，搁较要紧的是保罗伫伊的生命内底。保罗伫伊生命内底真清楚去经验过，伊受到黑暗影响的时，是甚物款的状态，是甚物款的处境。
却是当伊真正领受上帝救恩了后，伊真正借着耶稣基督恩典帮助之下，互伊脱离黑暗，进入光明，互伊对自本是黑暗的囝儿，成做光明囝儿的时，伊的生命是无共款的。伊的生命感受到，因为光明成做伊生命帮助的时，迄种的自由，迄种的喜乐，迄种的平安，迄种显露出迄种水好完美的生命状态。我就真清楚有即种的感受，所以伊要用这种方式甲伊的兄弟来分享。其实，伫搁一遍看即段经文的时，我搁一遍深深会当体会保罗为什么安尼讲。差不多两三年前，我有一个朋友甲我年岁差不多，因为伊心中的问题，险险的，人讲受主来稳定。所以伊病大真久，出院了，阮几个朋友讲：“哦，你无共款，你变啦。”为什么？因为进前，因为我做魔术，伊较无伫甲我招，但是阮其他朋友讲：“哦，进前拜五阴暗就开始招啊，招啥？晚上去哪里吃宵夜？就开始咧招啊，讲我们今天不醉不归。”都开始招哦，所以真侪朋友拢知拜五拜六阴暗，厝呢绝对找袂到伊啦。却是一个心中的状况了后，我你变啊！拜五阴暗，对不起，我明天要早起啊！伊准备要去爬山，要去运动。啊，出院了后咧，一个朋友讲啊，阴暗咱去倒位食的时，迄个朋友就会伫群组内底讲啥，不可以。那个对身体不好，奇怪，之前拢咧招诶，结果你竟然讲那个对身体不好，甚至一个朋友大家斗阵伫食一寡物件诶时，大家讲伊即摆是纠察队，迄个唔通对身体无好啊，迄个卖啦，卖叫迄啦，一开始拢是甲人招诶，即摆反倒等大家想讲即趟卖甲伊纠察队来真艰苦。若是安尼，伊生活真侪时阵，伫群组内底咧铺一寡讲养生的物件，怎样互身体会当保持较好势、较健康、较好势，即一寡文章、一寡物件。同款，为什么阮的朋友早前是安尼，现今变做是安尼？因为家己亲身有即种的经验，家己亲身经过迄个处境。所以知影前是安怎偌对身体偌唔好，所以伊唔望伊真正改变了，得到医治了，伊唔望将好水的部分不断人来分享。保罗就是安尼，保罗就是安尼，保罗前伊清楚明白，正做黑暗的囝儿的事，生活的处境状况是怎样？当伊领受救恩，成做光明的囝儿了后，迄种无共款的感受，无共款的生命样相，伊毋望搁较侪人会当明白，伊期待搁较侪人会当甲伊共款，会当脱离黑暗，进入光明。毋望搁较侪人，莫搁成做黑暗的囝儿，受到黑暗影响。所行所做所带的，拢是对落败坏。毋望搁较侪人成做光明的囝儿，所行所做受到光的影响，所显露水好完美的状况。这是保罗真认真伫伊批信内底所讲，借着伊的批信对真侪教会兄弟的提醒。其实真侪时阵，我毋知，当咱安尼看保罗批信的时，咱有啥物款的感觉？哎呦，牧师啊，莫问这啦，安怎？自细汉伫教会内底，圣经都安尼看，都是安尼啊，哪有啥物款的感觉？
差别伫倒位？为什么保罗？咱论真来讲，保罗伫迄个时代安尼来描写，对迄个时代兄弟影响真强。为什么？就是咱拄仔讲的，迄个时代人的背景受到二元论的影响极其的强烈，所以当保罗安尼写，是对迄个时代兄弟感受更较深刻、更较明显、更较会当对因的生命有更较强烈的影响。但是对现今的你我，光明的儿女、光明的囝儿，教会内底咱时常在讲，甚至有一寡的诗歌嘛安尼唱，到落尾咱拢真习惯。若是安尼，如果咱教会来办一个作文比赛，来题目叫做“如何成为光明的儿女”，我相信大家拢会晓写。确实，像兄弟，伫你的生命内底，你敢有真深刻感受？你是光明的儿女无？感受好像没有那么深呢。真趣味，辅仁大学史以诺教授，伊捌写过一篇文章，伊讲有一个研究伫讲吼，台湾人真热爱运动，台湾人很喜欢运动，比例很高哦，而且很喜欢的运动项目是什么？篮球跟棒球。咱干嘛讲有理哦？可是这个研究后一步继续伫问，这个研究继续后壁去问了，去做出来统计是什么？台湾人普遍缺乏运动，真趣味哦。这个研究就开始讲，台湾人喜欢运动，而且很喜欢篮球、棒球。但是另外，这个研究继续做出来是，台湾人普遍缺乏运动。那请问，迄个喜欢到底是什么喜欢？研究其实在讲，台湾人喜欢运动吼，拢伫喙皮顶面啦。什么意思？台湾人喜欢篮球、棒球，拢嘴拢就甲我讲啦。迄球哦，如果安怎安怎，对啊，当安怎啦？哎哟，迄球太安尼啦，嘴拢就甲我讲。手咧，这个研究讲手吼，手拢摕秘鲁啦，拢伫摕零食啦，嘴拢就甲我讲，确实咧，根本无实际来伫运动的内底啊。像兄弟真侪时阵，听起来真好笑。其实咱如果用这个概念转来伫咱的生命，转来伫咱的信仰内，咱是毋是真侪时阵伫信仰顶面，咱喙拢足老讲，实际上咱的生活无拄拄是安尼啊。如果用现今普遍咱讲网络内底的术语，喙拢足老讲，迄叫啥？迄叫酸民啊！其实咱想看卖，咱是毋是信仰顶面的酸民？嘴拢足够讲，拢讲别人，确实家己咧，无拄拄是安尼。当保罗伫这个所在，伫显明光明的儿女、光明的囝儿的事，亲兄弟，你敢知？当你坐伫这个所在，当你坐伫这个所在，就是今日题目，你就是，毋是讲我要怎样变做？歹势，你坐伫这个所在，你相信耶稣是基督是，你就是光明的囝儿。如果你就是光明囝儿的时，你的生命一切就受到光的带领引带。这光的带领引带，真侪时阵就是咱参与伫教会，咱各种的聚会，咱所伫圣经内底所学习的、分享的，照着服侍，咱所表明的，迄就是光对咱的教示。咱照着安尼伫咱的生活、生命来活出来，来显露出来，
咱就是光明的囝儿，光明的儿女啊。光对你我的影响，光对你我的教导，毋是要互咱来当成选民。来讲啊，张宣凯圣经内底讲诚实啊，你无啊？张宣凯圣经内底讲啊，认真服侍奉献，你嘛拢无。毋是要互咱去指责别人，是要互咱搁一遍来去看见生命中我是毋是就安尼顺坦顺服，光伫咱的生命内底所带出来的影响。光伫咱的生命中所带出来，咱生命样相、生命款式。当咱伫教会出入，光不断借着咱的敬拜，借着咱的聚会，借着咱的服侍，借着咱的分享，借着咱团契真济方式，来帮助咱去活出伊的心、伊的事。检测咱拢有即种经验。讲到一寡事，咱的心底检查伫问：敢真正要安尼？同简单咧，讲到奉献，讲到奉献，有时咱心肝头有咧想讲：敢真正要照着圣经教导安尼来做？牧师，即摆时机歹呢，即摆疫情影响呢。我的生活真艰难、真困苦呢，敢需要搁照圣经内底所教导的奉献？检查咱的生命中、心中有声音讲：哎哟，毋免奉献较济啦，有奉献就好啦。亲兄弟，这是什么？这是上帝对咱的帮助。如果咱用光的概念来想的是，用一个真国小差不多4年级的自然，光是行直线的。但是如果有物件甲将这个光线去炸掉了后，后壁会出现什么？影子啊！我要讲的是什么？当咱的心中有一寡声音来去质疑，来去摇疑，圣经内底上帝的教导。那去摇疑讲，哎哟，安尼敢好？迄就诚做一个，咱讲一个阻挡光的物件。迄个后壁，迄个阴影就会走出来。迄个阴影如果继续伫迄个所在时，迄个所在就诚做黑暗。迄个黑暗就会继续影响着咱。影响着咱的时，递到咱的思想，递到咱的行动，递到咱所行所做。就无要照光的教导来行，反正奉献地啊，歹势用较粗鲁，落伫内底嘛无人知，要落100、落200，反正无人知。迄诚做开始对咱的生命来去影响。圣经内底讲要分享，其实我信仰讲要分享。而且咱看耶稣嘛讲，疼厝边亲像家己的时，哎呦，耶稣迄个时代都无帮着歹厝边，啊，所以疼厝边亲像家己。但是耶稣歹势，我甲你讲，阮兜迄个厝边哦，偌歹，我爱不下去。若是疼袂落心，甚至喏，想空想放，哦，安尼是打电话，喂，1922嘛，我甲你讲哦，隔壁安怎偌差哦，来用真济方式来检举。来去管委会来去投诉，真侪时阵，咱的生活有走出来一寡，那亲像阴影的部分的时，其实迄拢是耶稣伫咱生命中对你我的提醒，互咱真正搁一遍来三思。因为咱已经是光明的囝儿的时，我们就要像，就亲像咱拄仔讲，爱亲像你的爸爸。你是爸爸的囝儿时，你都爱迄个样相。哦，你好像哦。同款，咱如果是光明的囝儿、光明儿女的时，迄个样相，咱就爱伫生命中活出来。有时感觉有脱牙的时，某一个程度是上帝对你我的提醒，对你我搁一遍邀请，伫
你讲，搁一遍来翻头想咱家己的性命，因为迄真侪主动是要为着满足咱家己啊。因为真侪主动是要互咱家己的欲望，咱家己所认为的事，要来做主啊。确实，这是咱的信仰搁一遍来提醒。咱如果真做光明的囝儿，咱的性命主权是交伫上帝手。光明会用伊的方式，上帝用伊的方式，互咱伫信仰生活内底，不断会当得到伊的帮助，互你我更较清楚明白上帝心意，互你我更较清楚得到上帝咱想袂到真侪方式。诚做咱的提醒，诚做咱的鼓励，互咱真实继续是上帝囝儿，互咱继续行伫光明的内底。咱当心来记得，主愿你帮助阮。当阮称你做主的时，阮就深知，阮就已经是你的儿女，是你的囝儿。上帝愿你真正继续照着逐种阮所想象袂到的方式，伫圣神的引带帮助之下，伫阮的生活，诚做阮的提醒，诚做阮的帮助，来不断调整阮生命眼光，调整阮的心态，诚调整阮真济的作为，互阮真正拢牵调伫主耶稣基督，互阮所想、所做、所讲。拢是因为光会带领引带，伫上帝你所启示一切，伫上帝对阮的教导，伫上帝塑造阮的生命样式中，来显露出上帝你囝儿的样式款式。感谢上帝，你借着耶稣基督帮助阮脱出黑暗，互阮离开黑暗，互阮无搁成做黑暗的儿女。伫上帝恩典中，互阮诚做光明儿女；伫上帝圣神引带内底，愿你继续帮助阮行伫光明中，继续诚做光明的儿女，互阮所行所做，真正显明耶稣基督样式，互众人用阮的性命来去搁较欢喜，来贴近主耶稣基督，互众人借着阮性命样式。欢喜来接近上帝，领受上帝恩典，互上帝名得到高举，互上帝荣光伫这世间来继续来去照亮，来得到极大荣光。阮安尼恳求祈祷，拢是靠主耶稣基督名求，阿门。下面咱来吟圣诗第543首。圣诗543首，我爱学主的款式，我爱学主的款式，爱学无快受气。伊无怨恨，傲怜悯，常常温柔谦卑。我爱学主的款式，伊捌踮悬山顶，甲咱天父相见面。我爱做伊学生。圣诗第543首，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
请坐。下面咱要来奉献，咱请民兵执事甲秋妹执事来书献。咱做伙来吟奉献的时光。请坐。下面我来报告，请大家掀开手报。报告事项，第一项，咱今日感谢张宣凯牧师来讲道，咱原主束福张牧师所做的讲。第二项，咱下主日8月28日，咱的讲道是陈一志牧师。伊的题目是《性命的根基》，经文是伫路加福音书第6章第43节到45节。报告事项第三项，咱顶周咱的饮水机有修理吼，咱感谢民意长老来联络厂商来修理。咱第四项是咱今年的野外礼拜，咱即马是定伫10月初2日，10月初2吼。咱的地点伫基督教芥菜总会万里孙理莲纪念营地圣经文化园区。咱的目前的规划是，咱8点15分伫教会集合，咱8点30分来出发，咱10点到10点50分就是野外礼拜，咱11点到11点40分咱有联谊的团体活动，咱12点到1点的中间咱来用餐，咱1点半到下晡的3点半是迄个圣经文化园区的导览吼，所需要费用每一个人是600块，包括交通保险啦，甲中昼甲迄个园区的导览吼，咱希望伫9月25日进前，咱来秋妹执事来报名，报名费是一人200块，其他的部分咱有用迄个教会来补助，咱请尽早来报名啦。互秋妹执事来安排咱的车辆吼。告解消息，请大家来看。咱即摆来看咱的主的活动。咱主日礼拜伫上午的10点，咱圣歌队的练唱是主日上午的8点45分。咱的拜五伫暗时的7点半，咱有查经祈祷会。咱今日的即礼拜的读经的讲节伫箴言27章。咱来看咱的圣港事奉，即礼拜的司琴是蔡玉珍姐妹，领唱是吴新兄，书献是秋妹执事甲民兵执事，交代是小钟姐甲尤来兄，插花是江老师，清扫是民意长老。下周的讲道是陈一志牧师，书会是秋妹执事，迄个司琴是谢文姐，领唱是牛长老，书献是玉洁执事甲我本人。交代是文良兄甲贤忠兄，插花是牛长老，清扫是玉兰姐。咱来看咱顶周的人数甲奉献的统计吼，也有出入的，咱甲用咱的会计甲迄个也是用咱的出入来提出见证吼。咱顶礼拜有迄个玉兰姐的奉献，咱有写定档的所在，咱即礼拜咱提出见证吼，歹势再来，咱来看咱本周的金句，
本周的金句伫迄个周报下骹吼，咱就是以弗所书的第5章第8节，咱做伙用迄个台语汉字本来读2遍，用迄个华语的来读1遍。请，因为恁前是暗，若是打点伫主是光，就照光明的人来行。因为恁前是暗，若是打点伫主是光，就照光明的人来行。从前你们是暗昧的，但如今在主里面是光明的。行事为人，就当像光明的子女。以弗所书5章8节。咱下面大家互相来请安，平安，平安，平安。请大家三甲来吟圣诗第396首。圣诗396首，打要散花求主赐福，打要散花求主赐福，互阮心中上快乐。大家结连亲爱辅助，欢喜军队主脚步，对主脚步，对主脚步，经过旷野主带路。圣诗396首，请大家起立来吟全首。吟诗说咱请牧师为咱祝祷。充满通世间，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运行相通，甲恁众人三甲伫地，对即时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灭得避开。